通知。那我是舞蹈主播，就先给大家跳一支舞吧。舞蹈的名字叫《假行僧》，哎，这首歌你们应该都听过。嘞？谢谢，谢谢下岗工人。
歌名叫《假行僧》，然后刚刚那个呢是谭维维的版本，不知道你们会不会喜欢，就是这个风格其实还蛮怪的，对，比较偏向于纯现代的一个风格，属于风格性的舞蹈。打字在公屏上，谢谢老松的阿芝楚婷，还有刚刚大家，哎呀累死我了，送的礼物，原唱是崔健唱的，是这个《假行僧》，对，然后我歇一下，我是王田，喜欢天儿的呢，点天儿的关注，然后再勾勾天儿的直播室通知。希望你们会喜欢这样的啦，不会觉得我在发神经就好。好了，那跟你们跳下一支舞蹈，主播好漂亮，谢谢。没有，其实现在舞跳起来超级酷，有没有？那我继续跳舞了。时间都去哪儿啦？只剩下满脸的皱纹了。
天儿的呢，可以点点天儿的关注，然后再勾勾天儿的直播室通知。嗯，甜甜是很甜很甜的甜 ，OK， 不是种甜的甜，好吗？你的舞蹈是我的安眠药，所以你们看到我跳舞以后都想睡觉吗？这个听得有点伤心啊，这是。我睡不着。对呀，你必须说，天哪，甜甜，我看到你，我简直睡不着觉。应该是，天哪，甜甜，我不看你几个小时，我睡不着觉，对不对？好的，喜欢天儿的呢可以点点天儿的关注，然后同时呢大家待会儿呢也不要离开992，因为我们待会儿的平儿呢会继续给大家带来更加精彩的表演。我想要跟您走，来来来，到我的直播间，我们好好聊一聊。对，我们同时呢也可以点点平儿的关注，然后再点点甜儿的关注。 OK，还剩下一点点的时间，我给你们唱歌吧。对了，就是如果还想看甜儿跳舞的呢，可以在待会儿下一个麦序的时候呢看甜儿跳舞，就是对，9点钟的时候甜儿还有一场，对，想看的呢可以继续在992等我，然后可爱颂，在992跳可爱颂吗？我会被永远踢出这个平台吧。那想看甜儿跳可爱颂的呢也可以到甜儿的直播间去看甜儿，好不好？九点结束我就回去直播了呀。对，我就回去直播了呀。就是9点钟呢，9点到9点15呢还有一场，然后大家可以点甜儿的关注，然后去甜儿的直播间看甜儿跳舞，好吗？好不好？天哪，这妹子我还能再站站什么？送有人不唱歌，那你先倒是送呀，送了我想想我再唱不唱。你会后悔的，人家都是送游轮让我别唱的，哪有送游轮让我唱的，真的是，好不好？那我们就晕歌。上帝是公平的，然后然后喜欢天儿的呢记得点点天儿的关注，然后再勾勾天儿的直播室通知，待会儿见。嘿嘿嘿们呀，真的在这尬聊什么。因为我刚我腰有点疼，然后要休息一下，我现在现在有点跳不住，好不好？挥手一分钟。9点钟还有一档，就想继续看甜儿跳舞的呢，就9点钟可以继续看我跳，好不好？别让我离开你。跳现代的不要古装。下一场跳古典舞了，我这一场连续跳了两支现代舞了，下一场跳古典舞，古典舞也很美的，好不好？中国文化博大精深 ，OK？这老姚是啊，一把年纪了，真的是。